各位老街坊、老邻居们，我最亲爱的秀英，我与长江这一辈子就喜欢出风头，强在人先。这一次去极乐世界，对不住了，我也要抢先一步喽。本来嘛，我觉得交代后事特别的没劲。人嘛，要走的时候，总要想那么回事噻。算了，求了。我与长江这辈子活得潇洒，没有啥子遗憾的，所以要走的时候想要点尊严。所有的东西我都交得给老王，让他捐了。不过我最担心的是我的告别宴，一定要有酒有谋，大家喝来的时候都要穿的妖艳一些，给我上点烟，开开心心的，不要哭。哪个又哭了？就是龟儿子。哦，我父相识总有一别。各位，你们也好好好的保重，今生咱们就不再见了。老婆家，嘿嘿，看看我穿的像什么？嘿嘿嘿，我结婚的时候都没这么穿过。老婆家，这里啊，离商业街近，你可以多去看看小姑娘啊。长江啊，你看看我今天穿了貂，这面子可给你挣得足足的喽，够你吃一块下辈子喽。长江，你看给你带了麻将，你呀、啊、
到那边少打点麻将，你排凑。到了那儿，可没有人像我们一样让到你啊。长江啊，多吃水果，少抽烟啊，每天啊开开心心的。长江，这里离巷子近，15分钟，常回来看看。长江，我说过我不哭。迪亚，一辈子就是一根筋，咋个说呢？我们两个就是错误的时间遇到了对的人，这种它是不可能开花，也不可能结果的噻。这些年你对我的好我都知道，我也收下了。但是长江，我心里边有事情，我一定要对有些人有些事有交代，所以哎呀，对不起你。你终究是错付了。长江，你放心，我们都会越来越好，幸福下来也会越来越幸福。你总是给我送玫瑰花，啥子忘情水忘情水。今天我给你玫瑰花。人活一辈子，吃土一辈子，人走了，土吃人一回。哦，你现在在那边，没得病痛，没有纠结，你什么都没有，我巴适的很了你，对不对嘛？这杯酒，莫回头。余长江，前面路黑，向前走啊！你莫回头，一路走好。
你们要好好的保重，今生他们就不在家了。长江，现在就我们两个，你说的话我都听了。这是你的花，长江。老一辈的人嘛，老是说，人死了以后会变成星星，在天上相见。我真的不知道啊，我们什么时候能在天上相见？见了面了，你希望我跟你说什么？老婆家，我换了新衣服，专门为你穿的。我明天啊，我明天就退掉了。有时候很多东西还是旧的好。老伙计啊，你说你走就走了，你还让我做亏本生意。我以后再也不能给你理发了，你要好好的。小军。小军，我再也没有老伙计了。牛啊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长江爷爷是笑着走的。是啊，其实你长江爷爷这辈子活的是最通透的，一辈子潇潇洒洒，敢爱敢恨。奶奶做不到啊。像他这样子很好。娃子，奶奶年纪大了，
可能一辈子陪着你。奶奶现在才觉得我这错了，管你管得太严，把你抓得太紧。是该放手的时候了，你应该去做你想做的事，去见你想见的人，不要像奶奶一样啊，明明心里是喜欢你，但是顾虑太多，想的太多，错过了，是真的错过了。我知道你是为了我呀，你不要说放手，你要一直一直陪着我，我们俩一起往前走。是，是是是，呱呱子。奶奶，你看，天上的星星。一直看着我们了，啊，今天是星期六噻，你好睡个懒觉。嗯，到点就行，习惯了。那倒是。你那个牙崩掉了，你补了没？你别舍不得花钱，找时间去找牙医看一看。哎，不用，反正早晚都是要掉光的。等全部掉光，我就镶一口烤瓷牙。倒是你太瘦了，锻炼锻炼。我还瘦，我被你吃胖了5斤，我这些衣服都穿不上。谁让你不去参加50000人跳舞嘞？我要是去参加50000人的跳舞，根本没您什么事儿，我能拿冠军。木娃子，有一件事情你想过没有？你是不是捡了个很大的便宜？我占你什么便宜？就是那个摩托车，我才刚骑了没两天。你愿意骑你自己拿回去骑嘛？那倒是。但你不能骑得像以前那么野啊，你要注意安全，以后慢点骑。我晓得，宁停三分不抢一秒。想当年我刚刚开公交车的时候，嚯，厉害。哎，哦，真的假的？木娃子，蒋文是小陈领导的表姐啊。没想到吧？我出去一趟。我也出去一趟。雾都诗雨的项目终于步入正轨了。嗯。以前我觉得你轴。但是发生这些事儿以后，我反思了我自己，我也重新认识了你。我发现，你有我当年初创公司的那股拼劲。做事嘛，还是要回归初心的，这样才能走得更远。你说的对，我呢这一年就光想着挣钱了，完全就忘了初心了。哎，你说这女人心怎么比钱还难挣啊？以前吵架还给我发个小作文，你看，现在你这什么都没有，啊？他不给你发，你给他发呀？不是，我们现在结婚了，跟你们，咱俩的关系好像还没有到谈私人感情的地步啊。那正好我有个重要的约，那我先走了。那个，等会儿，那个，还是聊聊吧。但是你现在有事儿，咱们哪天我请你喝酒好吧？没问题啊，但是我还是想说呀。男人就应该主动一点，尤其是你们这种结了婚的男人啊。走了。谁不主动？
我一直很主动嘛。大妈，烧水了。来，东风。哎，莫娃子，急吼吼的干啥去啊？去见想见的人。哦，有我年轻时候的风采，很像我。我呢，还是要做一些适合我们老年人做的事，比如说打麻将。秋英啊，这马上决赛了，你打麻将之前可是死活不让他们打的呀。你懂什么？这个叫赛前放松。西风，酒啊，来吧，酒饼，妖姬，服了。又胡了，又胡了。哎呦，秀英，这个输牌的日子一去不复返了嘛！真没劲。哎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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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小虾米，小悟空恢复真身，我们终于可以见面了。小悟空，我不会再让你等了。小虾米，不见不散。小悟空，不见不散，我等你。小悟空啊，你的话给了我很大的力量。我努力工作，努力学习，努力健身，努力成为更优秀的自己，就是为了有一天你在人群中一眼就能看到我，连那个时候应该就是我们再见面的时候吧。有一种说法哈，如果你想念一个人，在星空下，你闭上眼睛，默念他的名字，你就能见到他。该争取就是要争取，要不然会后悔的，你小心。要是我现在告诉他，会不会少了很多烦恼啊？陈凯，我想跟你说，藏爷好，哎，你想没想过莫娃是为啥？我跟你讲，每个女孩都想把自己最好的一面给自己喜欢的人看，她现在这个样子，咋办嘛？不管她变成什么样子，我都不会伤害她。你哪里知道，我真的不想错过小陈琳的。希望这一次。我不想再错过你了，重新认识一下吧。你好，小悟空，我是小佳米。你好啊，我是小悟空。哎，洋洋，哎，王叔，这么大雨干啥去啊？这不扛我奶练，我太辛苦了，给他送点汤吧。
哎呀，你小子良心发现了。看小菊婶啊，那咱可不一样。你怎么突然间对你奶奶这么伤心呢？我就是有点害怕了。怕啥呀？我原来吧总觉得我奶奶会一直陪着我，但是最近发现她好像也会变了。懂了，你奶奶啊没白疼你。这个鞋你这就不懂了吧。叔教你啊，这个旧的鞋打人疼，这新鞋软和，打人不疼。王叔你这都打出经验来了。你走吧。走。停！秀英奶奶，你干什么呢？这都第十遍了，记一下动作呀，干嘛呢？小陆老师，对不起啊，这个不是我的风格，不是我的状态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了，我就是记不住这个，对不起啊。姐妹们，再练一遍嘛，同我再来一次嘛。打住，明早八点继续。再练一下嘛。哎呀，咋个回事嘛，都是文工团出来的，谁拖后腿谁晓得哦。哎呦，连我这半路的和尚都快取得真经了。嗨，你们不要嘲笑我哈。想当年我刘秀英在文工团的时候，那我也是文工团的一枝花。哈，又来了，让我们这些瓜皮开开眼。打麻将去了。真的走了？当然。严菲菲啊，他怎么敢不要你？你是谁啊？我大哥呢？我就是你大哥噻。那你的声音？这感冒了，这个有点发烧，所以这个嗓子是……哎呀，你不要说了，你告诉大哥怎么了？王领导对你怎么了？他说他老，他说他配不上我，他要跟我离婚。这个是老牛急了，甩个蹄子叫你注意他。我跟你说，我急需一顿兔头加小酒，就在咱们之前结拜过的地方，你快点来。不行，我最近家里实在太忙了，我今天是有事情。老男人不要我，闺蜜也不要我，我不活了。哎呦，你不要哭嘛，我真的是有事。我跟你说，大哥，咱俩可是结拜过的，我告诉你，你别忘记我们的誓言。哎，好，我来找你，挂了哦。哎呦，孟娃子约会去了。单刀赴会。王爷爷，你个狗男人，你太过分了。他太过分了。菲菲，大哥，你终于来了！我跟你说，你知道吗？他这个老瓜皮，
居然嫌我是个小青葱，要跟我离婚。哎呀哎呀哎呀，不要哭，有什么事情我们就说是，哭是不能解决问题的，是不是？哭啥子嘛，有事说事。你的伤，不是不